大家好，我是 Talk 君我也来了今天的话一片绿，对吗？然后也不算一片绿嘛，有一些个股是跌的，但是早上的话，有一些成长股其实涨得非常好，一个跳开，对吗？跳空跳开之后的话，成长股又涨得比较好，然后尾盘的话开始缩下来了。我记得前2天还有小伙伴说，他说接下去一天的话，一定是跳空低开，一定是跳空，就觉得还是觉得在那个位置看空科技股的，或者看空一些成长股这个是没有关系的，因为市场上永远是会有两种声音在那边。我自己的话，我相对来说还是比较乐观的。然后其实对于今天的这种涨幅的话，我自己觉得，其实我待会儿带大家去看一个 K 线图的话，你可以看到 W 底的话，起码从纳指来说的话，这个 W 底是慢慢在形成的。虽然说很多一些成长股还没有涨到原来那个价位但很多小伙伴说可能会觉得，为什么纳指回去了，我自己个股没有回去？其实主要为什么？因为前段时间这种杀跌的话，或者就2-3个星期前这种杀跌的话，它主要杀的什么？主要挤泡沫是挤什么？挤泡沫和挤杠杆都是挤在成长股里面，因为在整个市场杠杆拉得非常高的情况下，或者泡沫在哪？泡沫其实就是在成长股里面。你要去挤的话，你就是去挤成长股，对吗？那在整个市场在慢慢回复的时候，在慢慢回去的时候，你觉得这些资金的话会马上就轮动到成长股里面吗？不会的，一定是慢慢在轮动过去的。最好的一个例子就是，我知道很多小伙伴自己都有一些股票群，你可以去群里面问一下，现在还有多少人敢去进成长股的，或者现在还有多少人还在犹豫是不是要把自己手里的成长股要割掉，去转价值股的。如果说现在整个市场的一个情绪，或者群里的很多小伙伴都是对成长股没有信心的话，现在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机会。我说非常好的机会是什么机会？就是如果说大家都现在对成长股没有信心的话，那就说明起码现在成长股和价值股，包括一些大的科技股，大家已经是在同一条起跑线上了，好吗？所以为什么我觉得今天的这种涨幅其实是非常好？虽然大盘涨得非常好，然后成长股的话有跌有涨主要大盘涨得好的原因是因为我们科技龙头老大 Microsoft 跟 Google 对吗？扬眉吐气，一天涨了3.2%了，非常厉害。亚马逊的话也涨了，这是非常好的一个信号。Google、Amazon 都横盘，特别是 Amazon 这种股票横盘横了多久了 ？Google 也是。Google 的话，我看一下，今天我不知道是不是创新高，应该是接近创新高了吧，对吧？我们对吧？我们不能只顾着自己吃肉，然后让我们的老大哥 Google 在那边喝汤的嘛，这是不行的。所以既然是老大哥，总有老大哥的一个理由的。你一个健康的一个股市的成长，一定是大家一起往上涨，而不是涨幅全部集中在非常小的一个板块，或者只集中在成长股。所以这一波跌幅或者这一波成长股的一个杀跌，其实真的是非常好的一个调整，好吗？虽然说现在还不是完全是 out of the woods， 或者现在完全是这波杀跌已经结束了，或者说现在你去做这个决定，或者现在你去做这个判断的话，仍然是为时过早。但是起码来说，现在这种涨幅一定是非常健康的一种涨幅，好吗？最后今天芯片股再次爆发，对吗？然后以 TSM 为领头的涨了5.51%。你想一下，前一段时间在各个成长股都涨得非常好的情况下，大家最想抛的是哪些股啊？就是一些 semiconductor， 就是一些半导体股票，包括是一些大的科技股。那现在总算这一轮板块又轮到这些大的科技股了。所以我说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健康的一种向上的一种涨幅，好吗？然后在复盘之前的话，我想先说一下，因为做这个频道其实不知不觉我做了快5个月了吧，我记得我可能应该就缺席了2天吧，然后基本上其他的话基本上天天来和大家报道。然后首先的话真的是非常感谢大家的一个支持就你们每一个留言其实我都看了，然后我能回复的话我也都回复了，然后包括你们的一些邮件，很多邮件的很多小伙伴邮件我基本上完全不可能做得到当天就回的，但是我有时间的话我也会把所有的邮件都看完，然后都回复你们真的是非常感谢大家的一个支持，好吗？然后接下去的话4月份的话，因为我想可能先休息1个月吧，然后5月份的话再回来，然后充一下电，然后5月份的话再回来继续为大家做视频，好吗？好的，然后来看一下大盘嘛，就从我2天没和大家看了对吧？然后就从上次我留下的地方开始继续更新吧。我上次说上面3个比较重要的点是13370，然后13450，再加上13620，结果
纳指真的是非常的给力，虽然有成长股还是涨跌不一，但是纳指的话其实是非常这种走势跳开然后又高，然后又往上走，对吗？非常强势嘛，就13370的话，13370的话基本上就过了，对吗？我就直接擦掉，然后13450的话也是，就我再重复一下，为什么13450啊？因为13450是这个 B 点的一个最高点，你可以看到最高点的话是在13455左右，就高于这个13450的话，这就意味着这一波的一个蓝色这边可以看到蓝色这边的一个二浪的话，就不能走成一个 ABCDE 了，就不能走这样的走势，就是不成立的了，好吗？就是这是第一点，所以这也是为什么破了这个13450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点位，好吗？就今天这个位置就已经破了13450了。所以接下去的一个位置的话，就要去直指，接下去纳指的话就直指13620，好吧，13620是这个位置，13620是前面一浪蓝色这边一个一浪这边的一个最高点，是差不多在13620.71左右，好吧，我把这个13620放到这边，然后13450的话我也擦掉。接下去的话，下一个点位在哪？下一个点位我其实前面我稍微看了一下，下一个点位的话，现在我对它现在的一个判断是在一浪二浪，就这边的话，上次我也是这么画，但是我只是把这个线稍微再更新一下，稍微延展出来一点，好吧，然后还是就现在的话，我对它的判断还是在1、2、3、4、5浪，然后一浪这个位置确定，二浪确定，三浪在这个位置的话，我前面稍微看了一下，差不多下面这个点位的话，在13520左右，这个就13520的话，就这个三浪是2到3，这个长度的话是0到1，红色这边0到1长度的，差不多在1.618倍左右吧，就是在13520左右，然后可能如果到了这个点位的话，也许接下去会进行横盘，接下去就会进行横盘走一个4浪，然后再去走5浪，这个5浪的话。最好就一定要超过这边的一个5浪的话，最好就一定要超过前面的13620，是一个比较好的一种走法。更好的一种走法是什么？更好的一种走法是这边一个1、2、3，这个三浪的话不停在1.618倍，而停在2.618倍，甚至于更高。就三浪最好是停在这个位置，然后四浪在这个位置整理，5浪，然后5浪再继续走到这边。这样的走法走出来的话，这就是一个非常明显的一个一浪，就蓝色这边一个非常明显的一个一浪、二浪、三浪，能走成这样的话，基本上我前面基本上你就能完全就能判断 ABC 这个位置 ，ABC 这个位置就不会来了，这个 W 底就已经形成的非常明显了，好吧？反正我知道对于很多拿成长股的一些小伙伴来说的话，现在很多一些个股的话仍然是在水下，而且可能仍然还是在深水区在那个位置，对吧？所以不用急，但是真的是不用急，因为现在这种走法，我说现在纳指的现在这种涨幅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涨幅，你先不用，因为很多小伙伴喜欢看均线之类的，你要去看今天的话，现在今天的纳指收盘的话已经站在20日均线之上了，对吗？所以这种你先不用去管自己的个股，现在的话大盘指数上去的话，一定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象征。然后其实我说的就是，因为现在是其实就像 Cathy Wood 前段时间说，他说 The bull market is broadening out， 就是一个牛市的话是在扩散到其他的一些板块，这是一个非常健康、非常好的一个牛市，好吗？什么时候能真正又到了又很多资金又继续往成长股里面去走呢？真正到了大家觉得是不是这一波牛市真的来临了？而这一波牛市是不是真的来临？很多人的一个判断的话，我估计很多人的一个判断基本上都在这个点前面这个点，在一浪的在前面蓝色这边一浪的一个最高点，就是纳指前面的新高差不多要是在14175左右了，所以离那一段距离的话是离那个点位的话还是有一段距离，因为在这个上升的过程中的话，很多人都会一般来说，在这种点位出去的一些小伙伴，或者在这种点位割肉止损出去要观察那些小伙伴，完全不敢进来，现在绝对是不敢进来的。所以现在是我相信现在是前段时间出去的或者选择空仓的那些小伙伴，现在可能要比较需要做判断或者需要纠结，现在是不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进仓点？我是真的没有办法判断，我也没有办法给意见，因为我只是能够帮助现在我们一直大门汉子拿到现在一些小伙伴，反正现在也不是属于加仓的一个点，也不是属于建仓的一个点，现在只能是观察或者继续持有下去，对吗？但是这种走势的话，一定是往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走势去走的，好吗？最后的话还有一个相对来说比较好的一个消息，我是说对于手里持有成长股的一些小伙伴来说的话，今天我在彭博上看新闻的时候，其实今天的一个
我这边拿出来，我没从彭博上去截图，但是我稍微截了一下，就今天你看10年的美债是往下跌了往下跌了7 bips， 往下跌了7个点。7个点的话，实际上来说是跌的比较厉害的，好吗？但是今天彭博我里边看新闻的话，完全没有这个消息。今天纳指是涨的，对吗？科技股涨得那么好，然后利率的话又跌，但是新闻里面我基本上没有看到一条新闻再去谈利率和纳指，或者再去谈利率和成长股，或者再去谈利率和科技股了。说明什么？说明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信号，这就是我们要看到的，就是不管是利率在涨还是利率在跌，最好不要再把这个故事继续写下。如果这个故事不去写的话，那接下去即使利率10年美债利率再继续往上升的话，对于我们成长股或者对于我们科技股来说，可能它的压力也不是非常大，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信号，好吗？然后和大家看一下新闻，然后我想再说一下别有黄的一个事情，然后就是他们对冲基金爆仓的一个事情。因为我昨天看了一个采访，引起了我的一个深思，我和大家分享一下，我也希望大家能提供一下自己的一些不同的一个视角吧。反正是什么样的一个信息呢？这个采访里边一个人他分享了一个观点，就是他觉得WSB 就现在因为 WSB 的一个存在，所以因为首先我先退一步说一下，就首先我们知道对冲基金的话，他们都是 long short strategy， 对吗？都是对冲基金的话，都是在去做空一只股票，然后做空之后去借来一只股票的一个就借股票，借来之后市场价卖掉之后，然后拿那个卖掉之后卖来的一个钱再去买其他的一些股票，买他们看多的一些股票，对吗？这就是 long short strategy。然后现在因为 WSB 的一个关系，所以对冲基金都不敢去做空了，然后或者说他们做空的时候都不敢明目张胆去做空了，或者做空的那些仓位的话都不能非常非常高。为什么？因为做空的仓位一旦非常明目张胆，或者做空的仓位非常非常高的话，就会被 WSB 针对，对吧？所以有了 WSB 的一个存在的话，意味着就背后的一些个股的话，他们的一个做空的一个仓位不会非常非常高了，这就直接导致了很多的一些对冲基金，他们现在做空的一个目标选择什么？他们现在做空的目标选择是做空标普500，直接去做空指数基金，然后做空完指数基金之后，然后再去买一些他们做多的一些个股。而对于他们做多的那些个股，他们为什么敢加杠杆？他们敢加杠杆，或者像比如黄他这边在这个例子里面，他把杠杆加的非常非常高，主要的一个原因是什么？是因为不管他们今天去投资任何的一些个股，或者他们去投机任何的一些个股，这些个股的一个仓位，这些个股的一些空仓都不会非常多。为什么？因为 WSB 的一个关系，懂吗？就因为 WSB 的一个关系，势必导致基本上这个基本上你不管是看哪个指数，基本上所有的个股它的做空仓位空头的话都不会非常多，就这直接导致了一个空头和多头的一个不平衡。对吗？因为 WSB 的关系，因为一旦空头非常多的话 ，WSB 就直接对着它就干，所以这倒不，这我对他这个提出的这个观点，我其实比较认同，而且引起了我的深思，因为 WSB 现象一个存在，然后直接导致了个股的一个空仓和空头仓位和多头仓位的一个不平衡，那直接导致那些对冲基金，他们在做多的时候就可以肆无忌惮的去做多，肆无忌惮的去加杠杆去做多，对吗？这就间接导致了或者说直接导致了比如黄他们这家对冲基金直接爆仓。你想一下Viacom 这家公司他们增发的时候，它才增发了多，股票才跌了15%啊20%，就直接导致了他们爆仓了，就直接导致了 margin call 了。你可想而知他们的一个 margin 是加了多非常非常的高，对吗？这背后我觉得是引起了我的深思，好吗？我觉得如果说这个事件，因为首先我们知道背后肯定不止一家像标黄那样的一个对冲基金在后面杠杆加的非常高，然后银行又给了非常多。这次没什么事情发生，是因为很多银行跑得比较快，富国跑得快，对吧？摩根斯坦利跑得快，高盛也跑得快，但其他的还有我们不知道的一些，特别还有现在最主要的事情根本就不透明，所有东西都是不透明的，没人知道这背后到底有多少的一个 leverage， 到底有多少的一个杠杆在里面。我反而觉得他的这个观点的话，因为 WSB 的一个存在，导致空头和多头的一个不平衡，直接导致了对冲基金敢在他们做多的时候把杠杆加得非常高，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危险的一个信号。而最终的话，一旦这个暴雷的话，一旦今天只是比如黄他一家公司，如果说明天有2家、3家，甚至于4家、5家一起暴雷的话，最后你想一下，谁倒霉？银行倒霉，那银行倒霉最后谁倒霉？银行倒霉，股市倒霉，银行崩盘，股市崩盘，股市崩盘最后谁倒霉？还是我们散户倒霉啊？那么要股价要跌的话，真的因为这种原因股灾要来的话，大家一起倒霉啊！所以
这件事情确实引起我深思。我昨天听完这个观点之后，我想了很久，我觉得这确实是一个风险在那边，好吗？反正现在证监会的话也开始调查了，然后看一下他们有一些什么样的一些行为吧。如果说最后不了了之的话，总感觉不是因为我不知道，总感觉不是非常非常好，好吗？反正大家如果有不同的观点或者有自己观点的话，可以在下面给我留言，我们可以讨论一下，好吧？反正不过现在有一点好的是，因为经过这一波，起码在成长股里面，经过这一波下跌的话，应该是把那些投机的仓位很多，我估计都已经平仓了，这也导致了。因为有量化基金在那个位置，直接你说量化基金去卖空，对吧？去做空股债，导致利率上升，然后故事线一写，利率上升，故事线一写，成长股被杀跌。杀跌的时候，这就是有点像多米诺骨牌，就前一波第一波杀跌的时候，有点像多米诺骨牌。一旦杀跌的时候，那些对冲基金他们 leverage 杠杆加的比较高的那些 leverage 直接就平仓了，对吧？就风险控制比较好的就平仓了。像标黄这种风险控制不好的，跌了15%、20%就直接让他 margin call 的这种人的话，这种人属于博性非常非常大的，对吗？但是最终的话，这个风险控制的话，不单单是对冲基金要掌握那个风险，其实最主要的还是银行，在透明的情况下，银行一定要掌握风险，因为最后谁为银行买单？是我们去为银行的行为给买单，对吗？然后看一下关于 SPAC 的一条新闻吧，算是一个好新闻吧。然后这个数据的话是它是 weekly 的，每一个星期的数据，你可以看到从这一段时间吧，起码从过去的一个2-3个星期之内的话。SPAC 或者 filing SPAC 的一个上市的一个 filing 的话越来越少了，这直接降得非常非常快，对吧？从2021年1月份、2月份，你可以看到基本上在2月份的时候到达了一个顶峰，然后的话直接一个非常快的速度给降下来，没人去 filing SPAC。非常好的现象，因为上一年的时候，很多大家都已经在讨论了2020年 SPAC 已经是过去几年历史上的一个新高了。这个 SPAC 的一个空壳公司上市的速度实在是太快了，对吧 ？Chamath 也成为大家心目中的一个神，对吧？什么东西都没买，只要一个公司一出来 ，IPO 什么 IPOD， 直接一出来就去买，感觉 SPAC 你只要一买就是翻倍的那种 SPAC， 对吧？所以不是非常好的现象，现在这种才是非常健康、非常好的一个现象，好吗？然后和大家分享一篇文章就感兴趣小伙伴可以去 Google 上面直接搜索 GSAM Goldman Sachs， 然后 Asset Management Inflation， 你直接搜索这个关键词就行了，好吗？然后这直接出来的第一篇文章 Inflation 就 It's a jungle out there， 然后这篇文章就是他们高盛的话，他们刚刚发布出来的一篇文章。首先大家不要听到高盛就有点觉得他们就是在坑人或者怎么样。这篇文章非常非常好，然后他们所有东西都是用数据的，这只是一个他们的一个 outlook 或者他们的一个判断而已，好吧，并不是什么做空或者是做多的。然后主要他们的观点我就不带大家详细去看了，就里面用了非常多的一个数据，然后包括他们自己的一个观点。主要他们的一个结论就是他们并不觉得通胀会来，而且到2022年就是下一年，2022年年底的话，通胀的实际上的一个通胀可能比他看的是 G10， 他说实际上的一个通胀的话，可能比预计的还要低，好吗？高盛他们的一个资产管理的话，就他们 asset management 的话，还是时不时会发一些比较有用的一些研究报告、一些 research paper 的，我个人觉得还是非常有用的，好吗？就大家不要看到高盛就好像觉得他们在坑人，就很多东西确实很多时候其实他们的观点会和其他的一些公司不一样的，但是这最后的话，我觉得分享观点是没有错的，但是最后怎么去判断的话，完全取决于读者怎么去判断，你可以选择相信，也可以选择不相信，对吗？最后请出我们的一个心灵按摩师，好吗 Brian？ 然后这句话我觉得非常非常好，他说 If you can learn to flip your mindset from scared to excited during a market decline, you're well on your way to winning。什么意思呢？就是在股市下跌的时候，如果你能把你的一个情绪从恐慌调整到兴奋的话，那你就已经在去成功的一个路上了。首先他这句话其实说起来挺简单，但是做起来真的没有那么简单，或者做起来其实比较难的，因为其实它这背后建立在一个基础非常强大的一个基础是什么？就是你对自己的一个持有，对自己个股的一个持有